传明代中后期的山水画，特别是在古雅这样一个趣味类型下讨论明代的山水画的话，我们必须要提吴门世家。这四位人物是沈周、温征明、唐寅和仇英。这四位山水画家除了仇英之外，全部都会写诗，擅长作文，擅长书法。沈周和文征明呢，同时还是古书画收藏家，他们是典型的文人画家，经常在自己的画面上题写诗词，抒发内心的感受，这些都是文人画家很重要的特色。四位画家中，沈周最年长，他早年师法杜琼，后来博取众家之所长。作为一个文人画家，他不仅对于南中的风格，而且对于马远和夏圭的传统也领悟很深。他笔下的山川带有一种雄健挺拔的这个气象，这主要是得益于马远和夏圭的传统。当然对于南中啊，对于董源和巨然的山水画传统，对于吴镇的绘画风格，沈周也是心领神会，推崇备至。特别是吴镇的墨法，他也有很高的领悟，也有很高的造诣。所以我们讲沈周应该是一位综合性的画家，能够把南北的风格长处都吸收到自己的画面中去。此外，沈周还将诗书画进一步结合，他的书法学黄庭坚，书风遒劲奇绝。更加难能可贵的是，他还把书法的经验运婉运笔之法运用到绘画中去，他的这个书法和他的画面很协调。沈周呢，同时还是一位诗人，诗风浓郁苍老，能够把这种诗情和画风相结合，这是很难做到的事情。沈周做到了，他的画风和他的诗风是一致的。其实近代还有一位画家潘天寿，在这一点上和他很像。沈周留下的作品比较多，就山水而言，比较有名的是《庐山高图》。这幅画极为完美，综合了山水画的各种元素，也最能吻合我们对山水画的想象。从技术上看，这件作品是模仿王蒙的笔法比较多，山石的皴法有立体感，同时呢也有光感。如果仔细研究一下画面，我们看到它是和王蒙的《轻便隐居图》有一脉相承之处。如果说这幅画有什么缺点的话啊，那就是画得太完美了。沈周另外还有《秋林画旧图》，南京博物院还藏有他的《冬装图》，辽宁省博物馆藏的《燕江叠嶂图》都是很出色的作品。他呢也临摹过黄公望的《富春山居图》等等。除了前面说的这些尺幅较大的作品之外，沈周还特别擅长画小型的彻页。沈周的山水画有粗笔和细笔两种，但是他最有特色的还是他的粗笔山水、阔笔山水。这类画作用笔用墨都比较浑厚，画面效果疏朗明快。吴门世家重要的文人画家文征明，他诗文书画无一不精，所以人称世绝。与沈周一样，文征明的个人风格也是有这个粗笔和细笔两种。文征明的粗笔山水带有很强的写意性，这在很大程度上呢是得益于赵孟頫，比如说赵孟頫的飞白的笔法啊，隶书入画的理论啊，这些都可以在文征明的粗笔山水中得到一个印证。那么文征明的细笔山水也可以看出来，它是取法于赵孟頫和王蒙，它的布景呢比较繁密，同时又显得有自拙之气啊，有一种拙趣啊。另外它的这种细笔山水呢有很多是青绿重彩的作品啊，
他的这个青绿细笔山水风格清雅，这是非常难能可贵的啊。他经常用柔韧的线条来勾描山川树石的形状，虽然颜色用得很重啊，但是因为线条的质量很高，书写的趣味明显，所以也会给人带来一种朴素而又清新的感受。《兰亭修葺图》就是他的一件重要的青绿山水画作品，表现的就是东晋王羲之《兰亭序》里面所描述的那样一个场面，画面的内容可以和《兰亭序》的文本相互印证。这件作品是文征明73岁的时候，晚年的时候，用青绿的技法绘制的这么一幅佳作。画面上的山石啊、树木啊，先勾后染，全图的用笔是比较严谨的，色色明丽，画面以青绿为主，然后又淡淡的用了一些赭石色来渲染山脚的坡石。这件作品风格浓郁而又不失典雅，是一件非常难得的作品。文人画家画墨笔山水，这是很容易掌握的，但是如果文人画家去画彩色山水，并且把这种山水画画得带有古朴的执着的气息，那就很难。文征明的可贵之处就在于把彩色的山水画画得非常富有古朴的文人的这种气息，这个能力应该是得益于赵孟頫。当然除了赵孟頫啊，像黄公望啊等等啊，也给明代的吴门山水画家带来很多启发。文征明还有一些浅绛山水，就是淡淡着色的啊，用这个赭石色淡着色的山水，其实就是得益于黄公望的赭石的方法。简单来讲，明代的画家从赵孟頫和黄公望那里学到了很多。今天我们讲了吴门十佳里的沈周和文征明，那么文征明呢，他的青绿的山水是特别值得我们肯定的，就是从赵孟頫和黄公望那里变化出来的一个风格样式，也是一种特别可贵的山水样式。好，这节课到这里。